小书生，你喝一杯啊。不不，小生滴酒不沾的。来嘛，就一杯。哎，好吧，说好就一杯啊，姑娘也少喝点，小心醉酒。老娘不喝醉，你哪有机会呀、啊？我们来玩过家家吧，阿四演相公，我演娘子，你唱你儿子。哎，别找便宜啊！就这么愉快的决定了，先出去，我们换身衣服。快点啦，好了没啊？好了。我提笔不为离愁，只为你转身回眸。心事把自己弄丢，淋湿在阁楼。抖音。哎呀，到底是什么呀？还神神秘秘的。我要带你看看这个世界上最可爱的人类长什么样子。好好好，到了没呀？哎，你看这个人好可爱呀。是吧？我没说错吧？不过注意别盯太久哦，不然会被可爱死的。不要啊，你还我媳妇儿。哇，好可爱啊。被人花圈残留一次情回弹日满。抖音。